下一个问题是师傅，发现您声音特别有穿透力，就是我们平时在家放广播嘛，然后楼上的邻居他们放声音也不大，他们都能听见说那个你们师傅说话然后什么的。然后师傅，我想问一下，怎么能让声音变得就是更好听呢？然后怎么修声音能更好的，更有气场，更有能量？声音呢，实际上是一种磁场啊，你看。你看那个中央台的有几个主持人，他的声音就特别有磁场，要有特点，就是不是说哪个人的声音一模仿就能模仿到，这个人说明他的声音就有磁场力，你明白吗？哦，是这个概念。明白。然后呢，一个人的声音呢，从心里发出，他就会有一种站立起来的声音力度。站立起来的声音力度是什么呢？就这个声音能够站起来啊，你看很多人讲话声音一听就非常雄壮，非常让人感受到有一种啊一种那个庄严啊，对不对啊？嗯。啊，有的人一讲话轻飘飘的，没人听的啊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对对，真的，同样的话从师傅嘴里说出来就好听。啊，对呀、啊，同样的故事师傅讲出来就比人家好听。对的，真的是，对不对啊？特别喜欢听，就百听不厌。你就好好听吧，以后能够到天上去继续听，百年之后，对不对啊？你一定要好好努力，因为你要记住，人生啊，真的就是给你一个机会，用你这个肉身来锻炼你这个心精进的修心的一个意志力。你没有人生给你这块。这个身体，你就不可能啊，能够在人间啊碰到这么多事来修心来苦修，所以一定要经过这一段磨练，所以人生就是给你最大的磨练啊。你跟上帝也好，你跟菩萨也好，你求某一件事情，菩萨不会给你成功的。你说我要求一幢房子，菩萨给你一对砖呢，你要靠自己的努力去把它砌成大厦的，是不讲的对不对啊，傻姑娘？对的，对的。啊、就是这样。师傅就像玄奘法师一样，就是感觉跟玄奘法师特别像，就是为众生吃了那么多苦，然后去各国讲经说法，救度众生，就是、啊，然后吃了很多的苦，然后有着非同常人的意志。对，是不是就是天降于大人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。对呀、啊。师父在承担这个大业之前呢、啊，这个观世音菩萨天天在我耳边里讲啊，就是讲这句话呀。但是声音是观世音菩萨的，讲的这句话呢，又是当年孔老夫子的，对不对啊？哎，师父就知道我要吃苦才能成功，所以师父吃得起苦啊。对不对呀、啊？你想想看，我们有一次到欧洲去，坐的那个小飞机抖的嘞，真的像掉下来一样的，而且半天的飞不起来那种。你这种你想想看，人的压力无时不在的，对不对呀、啊？啊，有时候啊，这个被有一些人不理解的人，他误解了。你比方说有些佛友啦，他误解你了，你也得。好好的耐心去教育他们，去感化他们，就像当年佛陀也是啊，很多的教派，印度的早期很多教派，因为佛教没有的嘛啊，对不对啊？你佛教你刚刚到人间，谁相信你呀 啊对不对啊？所以对，是不是说连那个佛陀身边的一个跟了他30年的弟子最后还离开他了，你想想看，何况我们呢？佛陀受了多少苦啊，对不对？太子不做，跑到人间来吃这么多苦，你想想这是什么概念，傻姑娘，对不对啊？我可以做我一个台长，我本来就做台长，我本来就是电台的台长，我可以开开心心平平安安，我就这么自己也不要成为一个焦点人物，我就这么做我也是挺好的。我们悉尼有三个台长，人家家里都是非常非常好的，就是你看就台长，我就是那两个都是非常好的条件，所以一个人你要舍去自己，你才能救度众生啊。一个人真的要放得开的，
就像你小丫头，你想想看，你也可以这个凭着自己一点姿色啊，跟外面的接触，你也可以像那些明星一样，哎呀，上蹿下跳，哎呦，好像今天参加这个，明天参加那个。但是你想想，有多少明星的败落，有多少人晚年很痛苦的就这么死去了。他们到了人间来，什么都没得到，他们什么都没有能够在人间拥有，最后就拖着一身不能动的身体，浑身都痛的身体，就这么疲惫的离开了人间，就像一个人休息了永远的就开始休息了一样。所以他一点对人间没有做出这么贡献，也没帮助到别人，也没有帮助到自己，最后就这么走了。所以我有时候看看那些明星，因为有的是天上下来的，我看到他们很可怜，他们天上要上天要修多少事，你说说看。对的。最后呢就这么，你怎么这个新闻那个新闻啊，这个什么门新闻，这个什么门新闻，最后嘛被人家讲啊，变成茶余饭后的笑柄，骂骂讲，最后离开人间，忽隐忽现。你说说看，你说说看，这种活着有什么意义，有什么意思啊？对不对啊？对。啊，你给人间，你就是有些演员还拍出一点片子，还有点教育人的意思。你这个拍了这么多，你不就为自己赚点钱吗？有些东西真是给人家娱乐一下就结束的，对别人的心灵没有起到任何的维护和一种震撼的一种作用。一个人要对得起别人，要做出的事情都要对别人有震撼力啊，要有啊这个教育的意义啊，要有榜样的力量，你这样的话你才能成功啊。小丫头听得懂吗？啊，就是活着一定要有意义，要不就白来了。真的，真的，你想想啊，真的白来了，很快。像你现在，对，像你现在，你想想过去，哎呀，小的时候就像做梦一样的，所以人生如幻呢，就是像做梦一样的，明白了吗？过去说幻就是梦啊，梦想幻梦啊，所以有时候真的要珍惜，多做点好的事情来放，让自己能够心中得到释放啊，对社会对人民啊对国家都有作用，这个人才是这个以后真的走了你也是重于泰山的啊，对不对啊？否则有些人死了的话就报纸上登一下也就是轻于鸿毛啊，对不对啊？就是是的，师父说的太对了。嗯嗯，感恩师父。我以前梦见就过很多明星，就是以后都是跟着师父学佛，就是在梦里面有的时候度他们，然后有时候带他们去参加法会似的。你这个小丫头嘛，乖一点，听得懂吗？啊、哦，嗯，听话了，一切随缘。很多人、很多人能够有开悟心，都是随缘的。我们就是好好随缘，把这个真正的做好就可以了，把这个人的心啊和社会的心啊把它安定下来，把人间过好，把自己把人间当成一个啊这个能够境界提升的一个过程，把这个过程做好，我们就拥有了自己最高的境界了，对不对啊？对，我会听菩萨话，好好度人的。是好孩子啊。好啦，还有什么问题啊？